兔子，我只吃海里的，陆地的我不吃，而且必须得带点籽。小海兔啊，嗯，来五啊，行吧，坐起来啊。海里边跑得最快的兔子，马了，小海兔，乌鱼，出来呀！我寻思住里了呢，小白胖子，造型啊，姐子们，最主要是造型。软骨，嗯，软骨啊，嗯，全都带籽的，老弟，麻辣大鱿鱼，这壳子一罐子，哎呀，一罐里边必须是两条。哎，看看造型啊，造型挺别致啊。老五，哎呀，一条就能干饱。哎，就来你了，性感的小脚丫，麻辣老婆脚，等一下，打开它，打不开你了你，老婆脚也叫小鲍螺，啊。造型不错，哎，黄在舌里，失败了，再来一个啊！哎，又舌里，又失败，问题不大。扇贝肉不是麻辣的。我不乐吃，必须得整点麻辣。哎呀，必须得崩出两个粒儿啊！造型这一块啊，铁子们，嗯，这黑的你捡一下啊，再来一个，嗯，小汉堡，嗯。行吗？造型，扇贝肉不是麻辣的，我不吃。打开它，走。喂、嗯，哎，就你了啊！造型啊，铁子们，带点黄。嗯，这黑的啊，你不爱吃你就给它摘掉啊，再来个，嗯，最肥了，嗯，这一天我要不吃点肉，我是浑身难受。麻辣扇贝肉，走。
哎呀，必须得蹦出一个粒儿是吧？来，就你了，小扇贝。嗯，啊，这个带黄。昨天有个老铁私信说吃螃蟹，他带壳吃。今天我也试。炸了，我也尝尝这螃蟹带壳吃到底是什么滋味。有点硬啊。有点硬。我只吃母的，不是母的，我不吃。哎呀，必须得蹦出一个是吧？哎，造型这一块啊，铁子们，最主要是造型啊。嗯，全是这个造型啊。嗯。那是大米，哎呀，真的，磨牙神器，跟啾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大香锅肉。整它一块儿，嗯，弹牙神器，跟啾的，大香锅肉。你了，嗯，跟着，大鱿鱼，打给他，哎呀。哎呀，哎呦，我寻思夹住了呢。吃鱿鱼，我只吃这么大个的。磨牙神器。跟啾的，大呀，大香锅肉，整他一罐。嗯，跟啾。特别垫牙口啊。牙神器，跟啾的大香锅肉，哎呀，上手薅啊，不薅都糊了。完，哎呀，你这车，直接来吧，大香锅啊，特别有嚼劲。